随着医学科技不断的进步，许多人除了希望身体健康之外，更追求能够永远保持青春美丽的外表，所以美容美体甚至是整形行业也就越来越夯。最近日本流行一种自然的美容小颜术，日文的小颜就是瘦小脸的意思。小颜术以一般的手部按摩，经过特殊的颜面整骨技术，就可以让脸部迅速变小，不用打针吃药，成为自然的小脸美人。2018年6月，就有多位台湾美容师在大马士国际狮子会的安排之下，组团前往日本东京大田区的整骨美容中心，学习日本尖端的小颜美容技术。台湾一般来讲好像会比较希望用强效速效的方式来做进行，那这个老师来讲的话，他教我们的是使用比较温柔然后很慢慢的去推的这样的一个方式来改善皮肤。收获很多，我觉得有一些专业的东西我今天都有学到。教学非常细心，非常仔细，然后他做事情手法就是这里的学习环境还不错，就很棒的一个学习经验。跟台湾的学习的那个不太一样。蛮就是会注重在细节的部分。这次由大马士国际医美中心林俊荣董事长带队，每天从江户川区的新小岩车站搭乘电车，经过半个多小时之后，到达大田区的莆田，接受多位日本老师专业的授课讲解。在2天8个小时的课程当中，除了了解全身骨骼跟颜面神经的构造，还有实地学习特殊的小颜技巧，也对骨盘矫正有进一步的认识。学员也在老师专业的指导之下，都顺利拿到了合格结业证书。日本的美容讲师十分肯定台湾学员的努力跟用心。やる気はバッチリです。みんなしっかり学習して帰ってもらえたと思うので、しっかり身につけて帰っていただけたと思います。で、お顔で一番大切なのは患者様のことを思ってしっかりと治療をすることですね。圧とか、力強さとかそういうところを気をつけてやるのが一番いいと思います。除了辛苦学习整骨美容技巧之外，来自台湾的美容师们也利用空闲时间走访东京地区几个著名景点。六月份的台湾已经相当炎热，不过日本东京还是十分凉爽。一大早大家就前往东京著名的晴空塔参观，顺便逛街购物，下午还搭车到日本古都镰仓旅游，先搭乘江之电铁到道江之岛，再转乘悬吊式单轨电车回来，让这趟学习之旅变得轻松又有趣。很特别，第一次看到。好玩哦，非常震撼，这么科技。为什么台湾的经济没有办法像这样？执政党是怎么做事情的？超的，台湾加油！好不好玩？好不好玩？好，今天来了。好啦，开始。然后我们要有不同的动作。麦顿丢了，今天才腾起来。大马士医美中心林俊荣董事长表示，小颜美容术是一种由日本独创而且是全新的美容技术。这次特别安排台湾美容师来到日本上课，希望学到这种不开刀、不吃药的整骨小颜美容法，并且把这种瘦小脸的自然美容技术带回台湾。将来还会持续跟日本各地的美容业者合作，让台湾医美产业能朝向优质化跟国际化的方向前进。记者陈文旭、萧佑京，日本东京报道。